Hello， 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来老 P 哥，咱们又见面了。本期视频呢，给咱们粉丝兄弟们解答一下评论区呼声最高的显卡风扇到底能不能进行水洗。显卡风扇呢，是当然可以进行水洗的。就例如咱们本期视频这张显卡的风扇为例，这是一张技嘉的显卡上面清理出来的风扇。3个风扇全部都是采用这个液压款式的，中间这个风扇是有异响的，两边的风扇没有，但是这是同一张显卡上面的风扇。说不定这两个风扇再用一段时间，全部都会有异响。这是一个2080 Super 的风扇，毕竟这么多年了，这个润滑脂呢肯定是失效了。然后这个显卡这个显卡的风扇咱们清理完出来之后呢，一定要把它烘干，烘干完成之后把它打开。为什么就是很多这个液压款式的风扇，很多博主了包括啥的没有把它打开过？因为啥呢？这个风扇确实不好拆解，因为它是这个卡簧是内置的卡簧，拆解出来的话有一定的风险，容易把这个电路板给损坏。然后呢，咱们把它拆解出来之后呢，轴承里面的就是内部轴承里面，包括卡簧上面的之前的润滑脂，全部把它清除干净一定要清理干净。清理干净之后，再重新注入新的润滑脂就可以了。还有一种风扇呢是轴承的，兄弟们也在我视频里面都看过，轴承的风扇那个的话更换起来是非常简单的，只需要把轴承拿出来，更换2个全新的高速进行轴承，再把全新的卡簧更换上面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呢 ，P 哥给大家展示一下，把这个润滑脂注入风扇里面，咱们用测速线测一下，看一下这个风扇是不是非常安静了就。涂抹的时候把它打到立柱上就可以了，3个风扇都是一样的。好，兄弟们，这3个风扇润滑脂全部都已经重新注入了。给大家讲一下，咱们采用的是信源家的 G-501。接下来咱们拿出来测速线，然后测一下这个风扇的声音。咱们这个测速线调的是比较小的，这个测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点。抽近一点，一点杂音都没有，风扇是非常安静的。好，接下来咱们测下一个。这个风扇也是非常安静的，一点声音都没有，转速非常平稳。再来下一个。好，一点点声音都没有。这样的话，咱们这个风扇保养就已经全部完成了。这个风扇保养，兄弟们学会了吗？